不知道余悸，你就把它抓起来，这样子前后抓起来，就找中线就好了。好，我们这样抓起来就找中线，这样子就可以了。然后在这个骨头的凸起来跟这个骨头凸起来这个中点这个地方就叫余悸穴。那如果真的很想咳，你就用指甲在余悸穴这样掐着去揉它，这个就是止咳的一个特效穴，叫做余悸穴。从疫情以后，你坐公车如果再咳的话，旁边的人就全部都站起来了，跑到旁边去了。所以你如果真的很想咳的话，像有些胃食道逆流，他也会很想咳，你直接掐这个余悸穴也会有效。那第二个就是我们耳朵的这个肺区跟支气管，那很简单，它就在我们这个耳甲腔里面最大的一个凹窝，这个最大的一个凹窝，那最大的凹窝，你用手指一样，用指甲呢稍微这样进去，然后轻轻的掐一下，不要太用力哦，不然会破皮。好，所以记得用这个指甲就伸到这个耳甲腔里面的肺区跟这个支气管，那肺区跟支气管刚好又是迷走神经聚集的地方，然后迷走神经控制这个反射的咳嗽，它是有效的，所以你就把这个手指放到这个耳甲腔里面，轻轻的这样掐一下，然后就有很好的一个止咳的效果。